大家好，今天是2019年11月18号，星期一，也就是北京时间2019年11月19号，星期二。在今天结束的一场比赛中呢，洛杉矶快船队主场90比88击败了俄克拉荷马雷霆队。那很多球迷问我，最近为什么总是说这个快船队呢？其实这个队是非常有意思的一支球队啊，因为它在战绩并不是联盟在翘楚的情况下呢，依然得到了非常大的关注。因为他总是表现出一种强队的姿态，虽然说他并不是战绩特别高啊，你就像是班里有很多这个学习好的同学，那有的同学呢就天天在上课的时候非常认真地听老师讲课，而且这个认真完成作业，然后拿到很高的这个分数。那快船队呢就像是一种这个每天在课堂上捣乱，而且又是不认真看书，而且又上课睡觉这样的一个同学，但是最终考试成绩呢也是非常的好，那大家就不明白他为什么这么强。那这种强大呢，就是有的时候会令人发指，因为他的强大是没有理由的，总是让人感觉到，如果他是在100%的状态下，会达到一种非常恐怖的境地。那这也就是快船队吸引人的一个特点。那今天的快船队呢，击败俄克拉荷马雷霆队，那他也就保持了一个记录，就是说，如果他今天赢球了，保持住了这个记录。这是一个什么记录呢？就是在主场有和的情况下是不败的。那什么叫主场有和的情况下是不败的呢？因为这个快船队本赛季的他的那个双核，一个伦纳德，一个乔治呢，就是始终是各自为战，两人尚未合璧，就是没有两核同时出战的情况下，就是所有情况都是要么伦纳德带队，要么乔治带队。但是他们在主场只要有一个人在，他们队就不会吞败仗。那他们主场吞过一次败仗呢，是因为这个两个人都不在，当时是主场面对雄鹿，最后呢也只输了个位数的一个得分。所以说呢，这个队只要在主场有他们两个人一个人坐镇，那就是一个非常强大的球队。这样的强大呢，怎么做对比呢？大家可以看看西部的这个其他的球队，大家也都知道，这个西部是虎狼赛区啊，这个很多强队都在这个赛区里边而且包括湖人队这样的这个11胜2负的球队也在这里面。但是即使是像湖人这样的强如湖人这样的队，他们在主场双核都在的情况下，也是会输球的，而且照样输球。但是快船队呢，他们主场只要有一个核在，他们就不会输。如果我们把这个视角放到东部的话，那东部呢，确实是有主场不败的球队呢，比如说这个热火呀、凯尔特人、七六人。但是您别忘了，这些球队他们也是有核心的，而且他们主场不败的时候呢，这个基本上所有的核心都在，而不是像快船这样只有单核在。那这也就是快船队一个就是比较强大的一个原因吧。那么为什么说这个今天这场比赛这个雷霆队能把快船队逼成这样呢？就是很多球迷也都会想啊，这是因为这个保罗嘛，保罗是快船队当年的核心啊，如今在这个雷霆队，那对快船队这个体系了解的比较透彻。那可以这么讲了，这个因为快船队这个保罗确实在那里待了很多年，但是现在这支快船队阵容基本上是面目全非的，和保罗在的时候完全不一样。只是主帅里弗斯还在，那可以说，你可以说保罗了解一些里弗斯的战术思想和体系，那这个也可以说得过去。另外呢，这个快船队，之前为了交易得到这个保罗乔治，也付出了一些筹码，包括这个加里纳利啊，还有这个年轻的这个格里高利斯啊。那但是这两个人，你还不能说他们在这个当年就上赛季的这个快船队扮演很重要的角色，也就是说，这个队在今天这场比赛呢，快船队面对了3位曾经的这个老球员，但是你还不能说这3个人就这么了解这个队吧？其实今天这场比赛，在我看来，雷霆队能把快船队限制成这样的话，主要还是限制了他们的一个关键点。那限制了谁呢？就是限制了他们的路易斯威廉姆斯。如果你可以查一下数据的话，本场比赛路易斯威廉姆斯呢只有12次出手，是他整个赛季
最少的一次出手但是他今天命中率还是很不错的但是只有12次出手，这对一个作为替补的一个进攻火力点重要火力点来说，这是一个很受限制的这样的一种状况因为如果你像他们快船队很多时候是在这个主力都不在的情况下，核心球员都不在的情况下，依然能打出很好的成绩。那当时一般都会把这个路易斯·威廉姆斯提到先发的。但是你看如果这个人被限制的话，那快船队在那个没有双核的情况下，一定会吞败仗的。那同理呢，在这个有核的情况下，如果还限制路易斯·威廉姆斯，一样会起到同样的效果。本场比赛呢，路易斯·威廉姆斯上场32分钟，并不少。并不是因为他上场时间少而被限制，而是说他上场时间呢反而比平时的这个30.5分钟还要多。那也就是说，这个雷霆队真的找到了快船队的一个比较致命的这么一点吧，他们抓住了这个点，就使劲的限制这个路易斯·威廉姆斯。那路易斯·威廉姆斯呢，他本场比赛只得到了11分，是他本赛季的最低得分，是一个新低那大家由此可见，这个快船队的这个一个非常致命的点，原来埋藏在替补，而不是这个主力或者是先发。那么本场比赛这个乔治得到多少分呢？只得到18分对于一个这个强队的核心来说，只得到18分是很看不过去的因为你看这是他复出的第3场比赛。他过去的2场比赛，一场打了24分钟，一场打了20分钟，总共打了44分钟。那一场拿到33分，一场拿到37分。他前2场一共44分钟的时间，总共拿到70分，这个效率非常之高。而今天他出战29分钟，只拿到18分。那这个由此可见，这个乔治因为路易斯·威廉姆斯受限制，他也被限制了。为什么说路易斯·威廉姆斯能够牵扯到这个乔治呢？因为路易斯·威廉姆斯是快船队助攻数最多的2名球员之一，一个是他自己，另外一个就是伦纳德。那如今伦纳德因为这个左膝的这个问题又继续休战了。那他已经连续休了3场，可以说这个双核呢至今未能合璧，而这个乔治呢，在一个助攻发动机的带动下，自己也受到了限制。如果伦纳德回归的话，那完全是不一样的情况。伦纳德本身呢，他的那个场均助攻数在5到6次之间，而路易斯·威廉姆斯呢也是5到6次之间。就像我们之前有一期所讲的，这个快船队他的这个核心控卫贝弗利呢，并不是以助攻见长，他是以防守见长，而他们把自己的这个核心助攻点放在伦纳德和这个路易斯·威廉姆斯身上，他们2个人要来负责发起进攻。而如今这个伦纳德休战，那发起进攻的这个关键点就在路易斯·威廉姆斯。如果路易斯·威廉姆斯出现问题，那整个这个快船队就会陷于一个瘫痪的境地。那借此我们也是希望这个伦纳德尽快回归虽然他们现在这个在乔治的带领下是3胜2负，也是继续提升到西部第5，但是伦纳德如果你不尽快回归的话，这个球队也是不太稳的。而且通过这场比赛呢，我想全联盟也当中会发现，他们最重要的，如果单核作战，而且是乔治带队的话，你只要限制了路易斯·威廉姆斯，这支队就基本上很难运转了。那这样的一个状况基本上明眼人都能看到。因此呢，如果你们想在这个竞争激烈的西部让这个战绩继续能维持一个高的状态，你在季后赛有一个好的位置，那你这个伦纳德你还是你这个受伤的这个左膝要尽快恢复。那当时我们得到的消息呢是他在对战火箭的比赛中这个膝盖与这个对手呢有一次对撞。那他们出于谨慎考虑呢，也是让这个伦纳德继续休息。而之前里弗斯呢，就是说no concern， 我们并不担心他能够休很长时间，但是今天他又休了。那我们不知道他们是出于谨慎呢，还是真的有一些状况。
如果真的有些状况的话，那么继续修呢也没办法，那只能靠这个乔治去带队。我们希望这个快船队能够早日形成这个双星合璧吧，那能够让联盟真正看到一支平时上课不好好听讲的这么一个角色，这样的一个球队能够打出一个真实的状况。这也是我们本期的一个观点。我们希望看到快船队打出他的真正的状态。那同时呢，今天这场比赛由于他们的险胜也暴露出他们的一个要害，那如果对手抓住这个要害，他也是很难发挥的。感谢您收看我们本期的视频，下期再见。